我哋雅虎卡唔係當好過，俺哋又係暗號嘅朋友，不如賣你5文錢好咧。哈，5文錢。錯啊！阿水啊，難道你做得看出我嘅前途喲？做乜嘅係嘛？我基本嘅嘟好賺5文錢。哈，俺都好，給你。我肯去安排啦。好，陳高，拿去。多謝你阿水啊。唔是客氣啊，你啊都冇錢好吃飯咧，還愛學人變成做功德啊！算數啊！算數啊！記得下一班愛小心，雖然人間處處喜溫暖，不過也未打敗就安好運該。真气啊！哈，这算数啊，好像电影先，还会浮上水面，老矮岩头，好像啊，就给老矮讲多车嘞。哼哼，今日啊，顺将去做一件好事，心情真好，应该更加真的去，老矮样子实也很奇异呀。看到山树唱感情，本来万山干高强，山树竟然有人心，世间万物本善良，世间万物本善良，来本善良。为救爱来见上人，成发困苦来行山，世上难得有此人。此恩该报神恩公，神。
恩土薄，黑银当，苏吉托里苦寒中。错，救命之恩不可忘。既然弟弟恩公家境清寒，我应该帮助了他，改善家境。家中是我的分明，只是我担心夫君的身体该唔的好呀快，耐心。son quỳ đời yo hồ tề phu kiên nhìn suy phó sông nguồn sai ngô ngay phù yung se trường phu nói人知明言家，利用算是家的好郎儿呀。半山今日出门做生意，用班暗暗的。还望有回来，不知生理好也是坏，所以晚上唔敢提前回来，又惊我担心了。娘子啊，娘子，我回来了。晚上发生乜个事情？你呀哈，有冇按开始没到？阿舅，我知咧，一天係見本日的事吧，生理好，所以你請開心嘛。錯啊，娘子啊，我啷你講哦，我見本日帶出去的事吧，全部買聽咧。真嘅呢？嗯，我就講咧，天無千人之路，上天按下恩你。來，最近哦，家事哦做比較多，也個數啊有下粗哦。哎呦，你講乜解啦？哎呦，娘子啊，你儲存本來唔係我本來命看啊，數咁有變粗。好，拿錢來啦。我拿錢啊？錯啊。我冇錢呢。私房就買睇咧，因為冇錢啊。阿舅啊，根本你私房買睇，我轉一步下嘅時節，半路啊去拄到買五個阿水啊。拄到阿水。好，阿水當厲害呢，做到一隻金色杉樹。金色杉樹。錯啊，娘子啊，當稀奇哈。係真稀奇。你敢的？我讓阿水借杉樹來看看。我想到，幾隻杉樹，見眾人來看，還為了木子呢。啊，好親像，係我愛救濟，鼓手啊，
姑嫂娘办行。姑嫂，我将今日买的钱全部分阿水买下几只杉树，不用钱嘞。莫干，你闻言不拉有啊，我们心中怒啊，家中吉呀无啊，有咩无米存啊？神花野马呀马，有咩黑问题呀？你呀干嘛就阿叔啊，对我呀推呀，你爱的你父啊君啊。心善良啊，因为佢呀，你善啊树啊，你多少原谅啊。的呀，你家庭啊，有没安贫穷啊？应当啊，来为呀子啊，你爱来食。兄啊，娘子，是你啦，因为看到杉树，显出祈求之意，一时感觉可怜，怎会唔记得？你屋下要爱用到钱呢？算你啦，半山。我也听你心肝善良，某一天那是爱，读到了可能情形，我也不让你穷样的行为，只是喊你白做事情，我辛苦你，我你掉，你不卡，这个能力到哪位呀？好，多谢娘子你嘅谅解。好嘞啦，半山。你今半夜出门做生意，应该也甜嘞。我要做一煲嘅番薯汤，那么你先进去吃饭，等下好好休息啦。哦，多谢娘子。多谢啊。落去啦。天地万物求灵现，三书四友不实现。
口气宝山十宝盆，赠送恩公，胜万山。数斗宝盆向前望，来到恩人家门中，眼观西风何处放？海棠应是何地方？沈万山恩公，上西堂，原来是今日你所救的这只金杉树，为报恩公救命之恩，今日奉上10宝盆。恩公请注意，此宝使用方法，等于1文钱。宝盆是为供出2文钱，等于2文钱。宝盆是为供出4文钱。希望恩公善用此宝。睡梦之中啊，是堂见啊，闪烁经验来报恩，来报恩。三叔已有望言在你呀，三叔来帮扶他穷尽他穷尽。恭喜送来呀，是宝盆呐，天爱奇迹，神奇现，神奇现。天公真是啊，在想我人啊，山有来山高，天灵明，天灵明。弟兄，晚上难道用子你呀？我方才见有梦到三叔来报恩了。嘿呀，原来你做同样的梦啊！梦中有讲迄记宝盆啊，错错错，10宝盆，你赶快走前来。好好。好，第2位，叫，勇士，快拿钱来试试。哎，我没钱呐。哈，安用啊？有嘞，那么你快快去神主牌位这边拿数米钱来试看呐。弟弟，来，家拿来试看呐。伊讲啊，这1文钱为供2文钱呢。好。 2文钱真给你，再试试。好，4文钱呐，家再丢。弟兄，半山唔好个得嘞啦，底下迄宝盆的哈，
等你有需要的时间用到钱上来对吧？对哦，走，娘子说得对。娘子啊，两个宝盆啊，就交代本儿来保管咯。好，下一拜啊，你呀就唔是少，唔是继续是番薯汤，做得啦是下营养单位，照顾你个子女，怎唔会哦超夹夹的？万山，你啊，看你安欢喜得到啊！哎呀，当然啦，阿阳讲，你就唔是受苦了。係只有如此哦。你还要用那个十宝盆，多做善事，帮助贫苦之人。错，还有想讲，思想都按主导。来，快将那十宝盆数好来。太王登天。太平盛世太民财，国富生平乐寿夜，百家兴盛安逸吉，三方富裕众百乡，三方富裕，三方富裕众百乡。我王万岁万岁万岁！众天平神，恰万岁！自国王登基以来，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百姓归安其乐业，唔敢朝作众天，猜有事来奏。万岁啊！谁要结束哀悼啊？李卿家，看你这般慌忙，到底发生何事啊？